今天来的不是时候。这家锅贴店在临平开了20多年，粉丝告诉我，他的锅贴是临平这边的天花板，再搭配上一碗牛肉粉丝，简直就是绝配。那么抱抱不就来了吗？老板，煎包还有没有啊？煎包没有了。啊，那我30个锅贴，再3碗粉丝。我们今天点了30个锅贴，3碗牛肉粉丝，一共是39块钱，人均是13块。那么锅贴先来调一个酱，辣酱和醋。我发现它这个盘子跟它那个盛煎饺的盘子都好有年代感，有种那种老底子这种家里的味道。搅一下。这饺子一口吃下去，里面这个汤汁直接爆开在嘴巴里面了，然后底也是比较脆的。它这边的锅贴是8毛钱一个，感觉跟我们平时吃那种锅贴大小是差不多，就是有包括那种褶子，不是完全就是盖上的那种锅贴。嘴巴里有点油，来一口这个牛肉粉丝。这牛肉粉丝我们点完之后，看到老板娘从一个大的锅子里把粉丝兜出来，然后再加了葱花、榨菜和牛肉粒。这牛肉粉丝看起来会比我们平时吃的要稀一点，它这个粉丝的汤好像感觉有点淡，而且没有很鲜。这个粉丝普普通通，感觉不是特别有记忆点。它这边这个锅贴的皮是相对来说会比较厚一点，然后咬起来比较有韧性的那种。我不知道是不是跟我们今天是中午来的关系，没有吃到那个就是刚出锅的。中间有几颗咬起来有一点点面粉的感觉。它饺子里面的肉馅是肥硕相间，然后还有一点点葱花。吃起来的话，吃到后来其实会有一点点油，偶尔有几个里面是有汤汁的。这个粉丝我前面吃第一口的时候就感觉不是特别鲜，然后它也会比我们平时吃的要清汤寡水一点，可能加一点醋和辣酱会增加一点它的风味。不过它表面有一层厚厚的油，就是吃到后来会有一点腻。今天来的不是时候，下次吃早餐店还是要早上4、5点钟起床。